，RAW 直播版再次更新，大版本更新到 2.76 版本。第一个更新了帧率显示，当我们选择一张图后，然后点击运行，在这最上面就会显示这个窗口它真实的帧率，同时在这个命令窗口这里也会显示它每一个线程的帧率。现在显示的这个帧率它是空载的帧率，不是真实的帧率。当我们开始替换的时候，它的帧率才是真实的。现在我们选中一个图，然后点击开始替换，然后这里面这个线程的帧率，我们可以通过这里来调节。比如我把这里的数字给它调成3，然后先暂停，再一次播放。现在它就会给我们显示3颗线程的帧率。现在显示了这个帧率，就是它内部图片替换时，然后所产生的帧率。然后就是在直播这边也设置了帧率。当然，在我们进入直播前，我们一定要把这个线程这个给它设置好。进入直播之后是无法设置的。如果你想再设置，必须要重启软件。这里我就先把我的这个线程给它设置成2。这个线程一定要根据你电脑的性能来设置，不要设置的太高，设置的太高反而没用，它会互相争夺资源，导致你换图的时候更卡。根据自己电脑的性能，把这个线程设置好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点击上面的保存。下次启动的时候，它就会默认给我们设置成我们之前保存的参数。现在我们进入直播，在直播这里，我们随便点一个图像，就能看到我们线程的帧率。我们刚刚设置的2个线程，所以第一个线程15帧，第二个线程也是15帧，它加起来就是30帧。然后我们再给它加载一下图像。好，现在图像开始加载，它也是每一个线程工作在8帧、9帧的样子。输出的总帧率在这个上面就可以看到。设置这个帧率有啥用呢？对于一些高端的显卡，如果使用单线程无法发挥它显卡的性能，所以这里就开启了多线程。在多线程的加持下，即便是你开了高清换脸，它至少也可以提升个5到6帧左右。在这个任务管理器也可以看到，当我们开启了多线程以后，我们的 CPU 和我们的 GPU 都可以高负荷的运行，同时也解决了部分Win10的电脑显卡偷懒的问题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第2个更新。接下来我切换到这个摄像头，看这个画面是不是有问题？即便是我们把这个悬浮窗口给它独立出来，现在也能看到这个画面，它是这种压缩的。然后这个画面的来源，它就是从 OBS 这里来的，但是它输出之后，画面就变成压缩的比例了。这个问题就是 OBS 它输出尺寸有问题，导致在获取的时候，然后把尺寸获取错误。接下来，如果要解决这个问题，那我们只需要把悬浮窗口给它点出来，根据我们图像的尺寸来调节。比如我们图像是1280。对不对？然后点回车确定。哦，这个输反了，这里是760乘以1280，然后确定，对不对？现在我把这个尺寸拉小一点，便于查看。当我们输出这种尺寸，它是带这种压声的时候，那该怎么办呢？现在我们只需要点击一下下面这个锁定，好，它就会自动把画面适配到我们这个窗口的大小。这个窗口的大小，我们可以通过下面的数字直接调整，也可以通过这个边框进行拉伸来调整。不管窗口怎么拉伸，里面的画面的内容都会根据我们窗口来进行缩放。如果你想解锁，那我们就点击下面这个解锁。好，解锁完成，我们就可以任意的拖动或者是放大，都可以。最后再补充一点，怎么在我们输出的时候，让我们的画面和我们的图像内容达到100%的相似？那么我们使用前就必须要先给它进行美颜，只需要把它的脸型调来和我们的图片脸型类似就可以了。调整美颜的软件很多，比如这个它就是调整美颜的，把它里面的脸型、眼睛、鼻子稍作修改，然后我们再一次进行替换，那么替换出的效果就可以达到100%。OK， 学会了的点个赞再走。大飞哥软件自修室温馨提示您，别忘了联系老师手机号18603298215和加老师微信号 bestdesigners 获取软件哦。